锵锵三人行。有时候我看新闻呢，就光看标题竟瞎看，我还以为这个什么陈水总是陈水扁的哥呢。我说，我说是，对，叫陈水扁，台湾不是叫他总统吗？那个好像一个缩写词一样。对，我一说说想起让我想起什么潮州怒汉。我说这个陈水扁在监狱里对上吊自杀。我说他兄弟陈水总也要烧台湾80，我完全看乱了。就后来我今天他们要谈这个话题，我仔细看看，原来是厦门发生这么一个惨案。我们来看看这个照片，你看。这自己带着汽油啊，这个陈水总啊，这死亡这么多人啊，你看监控录像有拍到，这个陈水总拖着这个看上去还蛮年轻的，据说是60岁的人是吧？那顶的有女儿嘛，有老婆嘛啊？这张照片看上去好像个年轻人，萌嘛，嗯，白嘛，嗯，反正是对生活不如意。叫报复社会啊，这事儿你们怎么看？我觉得这几年不是老听那种报复社会吗？我就说这种报复社会的事件，在我来看都是，假如一个地方啊，报复社会的人真的那么多，所谓仇恨社会的人真的那么多的话，这表示的不只是我们常常看到，就是说这一定是社会压力很大，社会很不公正，社会怨气很多，这我完全同意。这今天中国可能是这样。但是其实它有另一面，另一面是什么？这表示这个社会里面很多人，他没办法真实而具体的去看每一个眼前的人是一个人的生命，他把人都看成是抽象的人。这个问题是我觉得我在中国这几年，我觉得这几年我看中国我们国家这么多情况，我感受最深的一点，就我看到仿佛我们大家谈论这种报复社，就去年前年不是进学校杀孩子吗？对。那时候大家不就都说，连当时温总理都说有深层次原因嘛，大家都说这是因为社会不公平，社会怨气重。但是我很惊讶的是，为什么我们每个人都那么快地接受了这套解释？我们仿佛真的觉得，对啊，我既然这个社会不公平，我受欺负了，于是我出去杀人了。大家都说杀人不对，但是好像大家都能理解他为什么会杀人。这种理解我觉得都不能理解。为什么？因为这种理解它建立的前提是，你要把那些你不认识的厦门人，你不认识那些小孩，当成是所谓的社会。他不是社会，他就是个小孩，他就是个老师，就是个老太太，就是个乘客，他不叫社会。你怎么能够把你身上受到的一种冤屈上升，然后说这是社会对我不好？那我今天随便出去找一群人，他就叫社会。比如说假如今天有个人受了这股怨气来对付你，说你不叫窦文涛，你就是社会。你想这里面是这个逻辑是什么？他没有能力把人看成具体的人，而看成抽象的人。那这种想法我觉得是我们国家很危险的一件事。因为我看一下我们学校教科书啊，常常讲的都是一个人怎么牺牲自己，然后或者说少部分人牺牲了，但是成全了伟大的东西。我们太容易去讲少部分生命的牺牲，我们的道德教育讲的很少是关于一个非常具体对一个人他受的痛苦的感同身受，讲的更多的是什么社会的问题啊，整体的宏观的，全是抽象的。就连爱也是，这几年都流行讲大爱无疆，其实我觉得是不应该讲太多大爱无疆，应该讲是爱就是很具体的。我看到这个小孩被屋子砸了，我受不了这个，不是一个抽象的一个大爱，爱一抽象就很可怕了。所以你讲的是生命观的这个问题了，但是你觉得水总能跟你听得懂你这些道理呢？不是，我不是说他明白了这个道，他恰恰是不明白。他恰恰就是他满腔愤怒，他一上车他觉得这车人就是我要报仇。他那些人跟你有什么仇呢？不，或者这样来讲吧，大家有点把社会跟政治管制的这个界限模糊了。就是说其实很多人不满，对社会不满，或者生活走到绝路，其实他愤恨的是一套政治的管制是对他，使得他觉得很不幸。但是呢，其实政治管制不是隔壁幼儿园的小孩管制的，
对不对？他们是属于一个广义的大的社会，你把对你不满，比方这个警察对我不好，那我们以前讲过，你去对这个警察，跟你去对一个幼儿园的儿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讲的恐怖主义的一个基本定义嘛。嗯，你就是跟你无关的人，你因为你的不舒服，你就可以去伤害人家，其实你是没有这个权利的。但是我倒觉得这个徐老师啊，曾经谈到过一个事儿，就是他在医院里得到一个感受啊，我觉得这个挺有意思。你比如说啊，我们知道有的这个艾滋病感染者，他发现自己得了艾滋病之后，他甚至不是反社会，他也不是反政治，他就是我要死了，你知道吗？他得了艾滋病了，于是呢，他就拼命的要传染给很多人，这个也叫报复，对吧？他就传染给很多人。但是你仔细想他的处境，就是徐老师在医院里得到的，就是说一个人身患绝症了，那么是什么使他在死之前的这段时间还能够按照人间社会的道德礼法去办事儿？特别是一个如果没有宗教又不信天堂地狱的一个人，一个相信唯物主义或者说虚无的人，那么对他来说，其实他乱杀人在某种程度上又有什么想不通的呢？所以徐老师觉得这种力量也很有意思，就是所以说有些人讲是不是，你看啊，这咱就讲哲学啊，就讲这个中国古代有个叫王阳明的讲这个心学哈，他甚至认为啊，人可能有种良心良知啊，是不经过教育的，是生而有之，天良发现，就是认为人内心深处啊有，就是认为这个道德是种就是是种本能，有的时候善良是种本能，你只有这样你才能解释，要不然的话，我是在医院里想过，我就看到一个人，他就是他们旁边医生跟护士在讲，就是说他大概就几个星期了，但是他还在跟他的子女讲有什么债要还呐、啊、之类的这类的东西，他其实蛮有钱的。我就是的确是我一直很奇怪，我觉得人蛮伟大，就我当用这，我不知道这个词用的准确不准确，就是说这么自己快死了还在维持坚持，表面的原因有几个，一个就是你刚才说的，就是宗教啊，觉得我现在做的事情取决到我下一辈子做什么，嗯，那这个是很人类大部分的世界上的人除了中国以外，很多人是靠这个东西在坚持的，那这我现在是最关键的时候了，进天堂地狱，对不对啊？这个，但其实中国人其实没有的，我这个另外找时间讲，中国人其实没有进天堂这个概念的，仔细去想想，中国人都是想着地狱的不同的地狱而已。另外一种呢，就是亲人，你看我要是现在做了什么错的事情了，比方说我有一大笔债我不还了什么，我连累我的亲人，那亲人是我所爱的人，对，对不对？所以我一定要把子女，我要为他们好。那除了这两个以外，那就是上升到，我不知道哎，是不是人有这么一种本能啊？我不知道，我曾经还设想过，人生总有一个你非常恨的人吧？嗯，我们人生当中总有一个逼得你就说实在话，你巴不得他车子撞死的这种人吧？你现在假如说你在一个月就死了，你绝症了，你会不会去杀了他？所以就什么力量阻止你这样做？你这就所以对于这个陈水总，我老想说陈水扁，对于这个陈水总啊，我觉得啊，大家尽管去采访去了解他的背景，但是要警惕从这些了解当中得出任何结论，就是说啊，他是因为这个干的这个。但是你要知道，千万人当中也没有一个人做这样的事啊，没错，对吧？但是从另一方面来说呢，就是说，你知道，我又想起一个人，就是说这个蔡明亮，你记得吗？咱们在台湾做那个节目，当然，他呢老讲，他就是他父亲，我就得记得他说的，就是说，他说父亲小时候脾气特别不好，他拍片子跟这个都有些电影情节跟这个很有关系，后来他觉得是为什么，他就说啊，人活得太惨了的时候。你看夫妻就爱吵架，就爱打架，爱打孩子。他说这个父亲打孩子就是脾气非常不好。他说我不是做什么推断啊，我是觉得常常啊，人在这个日子过得特别惨的时候，特别艰难的时候啊，脾气很容易不好，就发泄在亲人或者是周围的人，就甚至是街坊邻居的这个身上。在这个意义上讲，他们去采访陈水总他们这个家里啊，那可比跟陈水扁过的生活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就过得真是生不如死，甚至有些媒体的报道就住在那么一个
小破烂的一个地方，而且感觉精神还是有点，总是有点偏执，是吧？可是我懂你刚刚讲那种，其实就泄愤嘛。但是泄愤呢，一般是我们情绪激动下做的事情。比如说我刚刚受了气，对对对，这个时候正好碰到谁，我不高兴，我把怒气发在他身上。但是从过去几年，比如说买好了刀，准备了几天，看好了学校，这个学校这个时候保安弱，我进去杀人。或者这个准备好东西，上这个标，波斯坦的那个用一个电饭煲做好了。对，这是一个，这不像泄愤，你懂吗？泄愤是临时的，通常是，这是一个有很周全计划的。这是一个事业，这是一个工程。对啊，它不像，它太不像泄愤了。所以我觉得，如果这是泄愤的话，那它是一种我们很值得去研究的很奇怪的一种泄愤。而且我想说回的是，我们人，比如说一个人怎么样会去做坏事或者做好事，刚刚你说死的时候我们或许会想我可以去杀人报复，但是同时我刚刚子东也说嘛，我们死的时候还会为亲人着想，因为那是我们爱的人，对不对？我们刚才说这个债必须怎么样弄好。 OK， 你想想看，假如人真的是自私的动物的话，什么叫做爱？爱就是一种交换。假如把人完全当成自利的动物，就是我今天爱他，所以我知道他还会给回我些什么。对，我们现在是这样。对 ，OK， 那我现在都快死了，我在爱他们，他们也没什么东西可以给我了，我还替他着想干嘛？我儿子背债背债去吧。但是我们大部分都不会这么想，这为什么？这恰恰说明人这种动物有一种双重性。一种就是我们的自利的动物，另一种就是我们永远不晓得为什么我们明明会死。但是我们活得好像自己不会死一样，我们仿佛还多了一层，就是我们所谓的不朽的超越的那一面，而那一面会拯救我们，就让我们觉得就算我快死了我都不能去杀人，明明我快死了我为什么还不能报仇，就是那一面。陈水总显然是那一面糊涂了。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给你念一段报道，就讲啊，说出租车司机说，这里是厦门最老的街道，通往陈水总家的路是只容一个人通过的黑暗的巷子，经过的行人随时会遭遇头顶落下的这个不明液体，这个阴影非常昏暗，但是只消一个转弯，马上就步入厦门最繁华的商业街，这个中山路啊。这个曾经有传闻说他们这个街呀要拆迁建成繁华的商业街，住户们是欢欣不已，谁知后来呢就没有了动静。这个陈水总跟他妻子女儿挤在这个30平米不到的两居室啊，蜗居了30年啊。然后邻居们说呢，陈家日子并不好过，这个常年没有稳定收入的陈水总偶尔会去打零工，但大多数时间待在家里不干活，生活来源都在他老婆身上，除此之外还得负担女儿的学费。陈水总很少和邻里亲戚交往，他一天拨打9次110，这有点，一天拨打9次110投诉邻居，还把跟邻居之间的道路啊封死，这也是有点怪，有点怪了，脾气情绪都有点问题了。他们这样的采访呢，目的是为了我们现在的人看，他们想找出一点理由，想引起一些对社会贫富悬殊以及弱势群体的同情，这些可以理解。但是就像你刚才说的，把这些东西拿来解释他的行为，那不能解释，非常危险的。因为，4-5个人住30平方，这个在曾经一度我们国家人人都这样住，对不对？你说他住的地方怎么苦，怎么样的生活比他惨得多，但是并没有人都会去。我觉得文道刚才讲那点，就是我们多年来缺乏一种很基本很基本的把人当作人的一个观念。你一上车，就算你有愤，你设想一下，就算我有愤恨，我不想活了，我要做一点什么事情，可是你一上车，你看到旁边跟你不认识的人，那可能有小孩，可能有老太，他们为什么要陪你去死呢？他们为什么要成为你对社会发表一个声明的一个工具呢？你看着他的脸，你能下得手吗？要是一个人，这个是我觉得应该是正常人性，超过这个正常人性，你就是，除非你是伟大的战士，否则你就是恐怖主义的懦夫。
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应该成为我们国民教育的一条底线的。你看这个人，你得把人家当一个人，你不能把他就像刚才讲，你把他当作社会的一部分，啊，你把他当作政治的一部分。但是如果有些人，他平常他在自己生活里啊，你知道，我觉得有些这个圈子里的人呢，其实互相间都不太把对方当人的，他们之间的关系啊，那种街巷里那种，有的时候你去看呢、啊，那你像我有一天在北京的胡同，我就跟你说，我就开着车，但是我也是怯懦吧，我也没去干涉，但因为什么，我就看见啊，一个小伙子打一个女的。这俩呀都不是善茬，你知道吗？这小伙子打女的是像打男的一样打，但是这女的骂这个小伙子，这小伙子旁边人就说，小伙子怎么打的，这小伙子这他就骂了我一路，我们也不知道他们俩什么关系，但是打的就揪着这个女的头发就砰扔到墙上就这么撞，你知道吗？当时你会感觉他们两个人之间呢不太把对方当人的，谁也没太把对方，但那个是文道说的，你在激动的时候，你在失常的时候，但是我觉得更可怕的是在冷静的时候，跟陈水总这个事情不能比，程度上完全不能比，但是有性质上可比的事情是我看过对一个做假的这个叫什么那个什么那个什么奶呀、啊、三鹿什么什么三加加加那个东西三聚氰胺，我看到就当地这个就是加的这个人的采访，那就普朴实实的一个乡下人。他就说我们没办法，我们不加做不下去。那这记者就问了，你知道你喝了以后，你给人家小孩喝了以后会不好吧？那我不认识的，那些人我们自己不喝的。你看看他这个态度，我觉得这个是反而有点相似，是一个非常冷静，就是说做一件坏事他觉得是有道理的。现在的问题是有很多事情做的时候自己知道没道理，但是这些事情他觉得他是有道理的。我为了我的生存下去，我多赚点钱，我就把这个假的坏的东西给人家吃。当然陈水总的性质就更大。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觉得有一种上不了台面的意见啊，就要给你们批评批评，但是这种意见很普遍，每次出现这个事儿我都听到这种意见，甚至包括拉登这个恐怖主义。你像说这个陈水总啊，邻居们有个模糊的印象，他这些年好像一直在跑这个低保户口的事儿啊，低保就是最低生活这个保低保的这个事情，好像也是不大顺利，碰钉子等等啊。那么你知道往往有人会说，就说一个人幻想你往身上倒汽油啊，他不是给逼到一定程度，对吧？他怎么能干得出这样的事情，不活了吗？说你去看看那些恐怖主义出恐怖主义分子的地方，那地方的人为什么敢死啊？他生不如死，就说他本来活的都是那生不如死的地方，所以呢他根本是生无可恋。你看这是特别典型的一种意见，但是我又觉得好像这个意见不对，你们怎么看？我觉得不一定。那当然现在很多人都会说要根治，就当年九幺发生之后，很多反恐专家都说根治恐怖主义的基本的问题呢，就在于把所有这些中东地区的贫穷问题解决掉，那那种死士就少了。但是后来呢，你就发现这个说法其实是讲得通的，但另一方面我们如何去解释像波士顿马拉松爆炸案那种人，如何去解释那些在英国中产阶级区长大住得好吃得好，但是忽然之间变得狂热恐怖分子？是挪威那个吧？对啊，拿了一堆枪，你怎么解释他呢？现在反恐查出来主要的人有很多都是沙特的，拉登就是很有钱家庭出来的人。对啊，你说他是穷，他没有什么生活不好、啊，他是为信仰逼的，他有他一套信仰。关键在这个地方，那些飞机撞大楼的人，他们都像深刻的。完全相信他们这样死了以后下辈子六个老婆，不是跟他们说过的吗？有六个女的陪着他，他们一定会上天堂、啊、我觉得有时候那是因为现实生活中不能吗？他们最多四个。对，但我觉得有时候我们太强调某种精神价值或信仰啊，他的问题就在于把很多事情抽象化绝对化，反而会很可怕。就你什么叫代价，我们中国今天太容易讲说我们为了什么什么，
这个不得不付出什么代价。比如说我前阵子就讲厦门嘛，我记得当年厦门那个 PX 那个事件你还记得吧，那个化工厂不是搬走了吗？那么当时我还记得一个学者就说过，说厦门这么闹一闹是有很不好的影响的，说哦，你这么为了你们自己表面上你们家庭生活性命好像说这么安全，那人类文明还怎么发展？就我不关心人类文明怎么发展，我关心的就是这些活生生的人，他老婆儿子都在这住，天天呼吸这个空气有毒，我关心这个，你不要跟我讲人类文明发展。但是我发现我们今天动不动就讲 GDP 的成长，人类文明的发展，国家的崛起，民族的复兴，全在讲这些，那人怎么办？陈水总还理由都没有呢，他更高的目标也没有呢。他写下我遗书，他遗书里怎么说？不公布啊，只是就现在的说法就是说对自感对生活不如意，报复社会。但是也挺奇怪，这个公安不知道因为什么原因，就是好像没有公布这个遗书。怕有不好的影响。其实真的，哎，我有时候又觉得啊，我身为媒体，我反思啊。我认为你们有没有想过是媒体的原因？任何一件事儿，拍案放到古代都是拍案惊奇，古代大概也有的，但是古代啊，发生在一个地方的事儿，传不了这么远，传不了这么多，它互相也不会传染，互相不会激发刺激。今天的社会，你看，接着下来为您播出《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